那么核心特性呢，主要还是指 Spring Boot 的三大特性。那么这三大特性呢，其中第一大特性就是关于组件自动装配。其实组件自动装配呢，顾名思义，就是说它分为三个部分，一个是组件，一个是自动，一个是装配。那么呢，组件是主要是指类似于比如说像屏幕中已经显示出来的 WebMVC、WebFlex、GDBC 或者是事务等等诸如此类这个组件。其实在 Spring Framework 时代呢，其实这些组件呢已经相应做了一些成型的方案。不过呢 ,Spring Boot 呢在执行上面呢，把我们在 Spring Framework 中的一个手动挡，我们称为手动的方式，变成了什么呢，自动的方式。那么这是呢可以帮助我们减少许多代码的编写，并且呢它会有一定条件的方式的一个触发，也是帮助我们更好的去理解一些相应的特性，更关注我们的业务开发，而不是呢去花很多时间在一个组件装备上面这个调试。所以呢这个方面呢可以极大的节约我们的这个开发效率，你想用什么组件呢就可以引用到相应的依赖，后面呢我们会加以说明。第二部分呢是 Chaos 的 Web 容器，这里呢主要是指传统的这个容器，包括 Tomcat、 Jetty、 Undertone。 其实呢 Chaos 容器还有一种容器，也就是这里没有显示出来的，就关于这个 WebFlex 的。那么那个东西用的是 Native 的 Web Server，也就是说它是基于 Native 开发的一个 HTTP 的服务器，那么它也能够帮助我们类似于实现像 Tomcat 或 Jetty 这样的传统 Server 容器来提供的这个 Web 服务。那么在 Spring Boot 点例中呢，这几种服务器呢可以自由的去切换，就根据您的需要呢来进行这个相应的这个调整。第三个部分呢是属于生产准备特性，那么这个东西呢其实它是非功能性的这个内容，包括我们前面呢在组件自动装配这一块呢，主要是根据我们一些相应功能，比如说你想需要用 GDBC 或者 GPA 啊，都是可以去做这个操作的。那么容器呢是关于就是说你对这个容器的一个偏好。那么生产准备特性呢，它主要还是指一些这个关于一些非功能特性的，也就是说它这个东西呢并不影响到你的这个功能的开发，但是呢它对你的功能确实有一定的这个指标上的意义。包括第一个部分就是关于指标，那么指标就有很多这个像这个特性，包括什么呢，包括比如说我们的 CPU 的利用率、内存的利用率以及呢磁盘利用率，这样一些这个指标可以进行铺路。这个铺路的时候呢，可以根据一些相应的平台，比如说用 Spring Admin 这样的一个平台来进行这个承接，或者是你可以自定类似于说可以接一个类似于 Prometheus 这样的一个方案。第二部分呢是健康检查，这部分检查呢其实是在传统的 Spring MVC 或者 Spring 应用中的一个补充。那么这个健康检查呢，主要是包括说关于你的应用是否健康，也可以包括就是它分的更细的一些指标，包括比如说你数据库是否健康呀，磁盘是否健康啊，或者是你的文件系统是否健康呀，这样的一个相应的方面。还有一部分呢就是关于这个外部化配置，外部化配置呢其实是 Spring Boot 的一个很大的特性，也就是说它可以不用写代码的方式呢来调整这个用户的这个行为或者调整这个应用的行为。我就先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们的 Web 端口，那么我们通过一个配置呢，比如说 Server 的那个配置，然后呢进行做一相应的调整，调整完之后呢，我们这个应用的服务器的端口就发生变化。按照以前的方式呢，我们可以需要配一个 XML 文件，或者说需要用一个写代码的方式来进行一个操作。这只是举了一个部分例子，更多的例子呢，我们后面就会进行详细的讨论。